这四个的说法似乎都跟真的一样，究竟谁出道前没有上过我猜呢？一起来猜猜看吧。他们四位嘉宾当中哪一位没有参加过我猜，并不是从我们我猜出道的。计时三秒钟，三二一，时间到。好的，三号，一二是哪一边猜？一二三秒钟。少宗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，因为我觉得以少宗的个性，如果他真的有参加过跟我一样的节目，他会在当时就跟我稍微分享一下。可是我从以前我们一个团体有五年的时间嘛，对啊，他都没有提起过这件事。所以你们两个有心结是真的，因为你们真的不好。不是，因为那个时候刚刚我们加入团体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说，我跟你讲，我以前加入过我猜哦，一直讲。他一直炫耀就是。然后我就想说，还是不要讲好了。了解，了解，来来，哎，你们这边答案一二三。殷琦，其实我们三个人的答案都不太一样。对啊，不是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因为我跟小蛮曾经是同一个团体，我没有听说他上过我猜，而且他小学时候应该不是小学吧？哦，讨论过后 ，A 队选了曾少宗，而 B 队选了殷琦，究竟谁真的没有来上过我猜节目呢？说谎骗人的是答案的往前三步倒数六秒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到底他们谁没参加过我猜？往前三步。有没有看到这一题真的不公平？因为你们太熟了。对对对对。哎，我们有答案的 VCR 给你们看一下，好吧？来来。现在就来看看这些出道前的青涩模样，保证会让你目瞪口呆哦。首先就是殷琦啦，他曾在2002年参加高个子美女的单元哦。一、二、三。哎，我看不出来你是哪一种脸。哎，你是。是高个子参加这个单元吗？还是女鬼那一个部分？来来来，三号，好吧，大家都觉得您高，到底高在哪里呢？一、二、三，等等，卡住，对不起，一、二、三，哇，哎呦，哎，见鬼了，会下去跟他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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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跟他高啊，会被下去跟他，你们可以的，腿都好漂亮啊，来来来，腿好，你腿会不会太直了一点？太好直哦，腿真美的，这是三号，哎，你们两个色鬼，电话谁先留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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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挑一位挑一位，来两个走台步，双人台步组合，预备 ，Go， 他们是一对情侣。他们是一对情侣，他们相恋已经六年了。接着下来，他们也是一对情侣，他们在一起12年。我们搞 gay， 但是我们很安全哦，一定要戴安全帽。嗯，老公。哇哦，殷琦真的越变越漂亮了，这么漂亮的美女，难怪绯闻也会越来越多了。而小蛮更是货真价实，曾在2002年参加过成熟小学生的单元哦。王淑萱十二。套装，哎，何苦呢？等一下哦，我告诉你哦，他说12岁，对不对？话一讲出来，我们就知道是几岁了。听声音，有种有没有看起来很成熟？哎，小妹妹，你几岁？我今年12岁啦！疯了你，好吵哦你！来跟大家 say hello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叫王淑萱。你不要太可爱，太可爱。已经透露出来，今年几岁啊？12岁。啊，12岁啊？12岁。啊，要不要买芭比啊？不要。不要。嗯，好。哎，她长得很漂亮。对对。好，有没有什么才艺要表演一下？嗯，唱歌。哎，唱什么歌？好，唱 SHE 的。啊。好。来，我们走个台步好了，下次再表演唱歌。哎哎哎，这样子啊。你写的剧本实现了越来越多的角色，看看这差别，别人是越活越苍老，而小蛮可是越活越年轻呢，真的是很不可思议啊。最后来看看魏曼，她在2006年曾经参加过混血儿美女的单元哦，166公分，48公斤，哇哦，
妖艳的感觉。爸妈妈是哪里人？智利人。智利哦，智利人有什么特色？智利不是做冷气的吗？不是日历。好，那日历好看一下。看看魏曼以前的模样，深邃精致的五官，难怪会被当成假的混血儿呢。那今天四位来了，那直接就加入我们，好吧？那我们曾少宗小班加入 ，B T， 好吧？好，好，因为谢谢你。安全一下，掉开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另外两位加入 A Team 了，好，欢迎他们两位。Yeah. 好的，接着下来呢，我们要来看看我们的招牌单元，那么700集的。嗯，过去来讲呢，人不可貌相。你看，服务了十几个年头，今天我们还是不能免俗。来一下，素人，人不可貌相。